超冠军啦，而山东鲁能咧就系旧年呢项赛事嘅冠军，可以讲系实力相当嘅。嗱，橙色衫嘅山东鲁能咧，今场波有三个主力李金宇啦、郑智同巴新咧就唔能够上场，影响咗实力嘅。啱射波嘅咧就系丹丘内斯库。好啦，咁啊比赛嚟到呢段时间22分钟啦，咁啊睇到王胜咧传俾系朱婷嘅，咁啊进攻嘅咧就系大连实德啊，咁啊松埋喺门前啦。哇，有機會起腳，可惜咧就係偏斜咗。乜射門嘅就係權磊啊！乜大連實德咧，整體個實力咧就比較強啲，因為冇咩主力咧就缺陣嘅。乜空間上邊大連實德都係比較多嘅。好啦，見到咧呢個波傳到入邊咧就楊哥維奇啊！咦，乜對方後衞嘅袁維維咧就發手球，但係球證啊睇唔到啊！可能覺得佢係無心係掂波啦呢日。其實我覺得佢有啲心噶。无论如何咧，呢个波咧就射唔入吓，咁啊都系大连实德嘅进攻，咁啊里边咧系压晒位噶啦，杨哥维奇，咁啊传俾潘塔，咁啊俾对方咧个矫捷咧奋不顾身系护门成功噶，咁啊上半场咧就系0-0，咁啊下半场啦，咁啊睇到鲁能嘅进攻啦，咁啊韩鹏攞到波之后咧过咗对方，哇一路带上去，哇又见到丹丘内斯库喺前面有机会啦。最后咧跟上嘅周海滨想话补射咧都系无疑反啊！大连实德睇呢个波点样处理啦。见到咧就系翟彦鹏啊，咁喺左边望到空交一顶搞掂，入波咧就系后备入替嘅马帅啊！呢个波真系好定噶，我哋见到咧翟彦鹏喺左边啦，佢其实可以起脚掟埋去嘅，但最后决定咧，咦马帅位靓啲，不如就交俾佢啦。咁啊领先到咧就系1-0啊，咁啊呢个时间有一球在手，咁啊梗系着数啦。嗱，再从呢个角度咧望一望吓，咁啊至于鲁能都有个黄金机会追平啊，就系呢脚啦，咁啊直接射埋去嘅就系舒畅，但系呢个波俾陈东系托出噶。结果呢一场赛事咧，去到补时阶段都未能够改写个战果。大连实德以一球咧系赢咗山东鲁能嘅，赢咗今年中国嘅足协杯。即系话迟啲咧，大连实德会去参加亚洲冠军球会杯啦。至于亚洲足协杯咧，佢就唔能够参加，仍然咧由山东鲁能去参加。恭喜晒咧就系大连实德，今年咧就系赢到两项咧主要赛事嘅冠军嘅，唔可以讲咧就系双喜临门啊！前曼联球星佐治贝斯上个礼拜五咧因病逝世，享年59岁。呢个球员咧协助曼联攞过两届联赛冠军，甚至喺1968年咧协助球队攞到欧冠杯嘅冠军啊。嗱，佢嘅离去的而且确可惜，但系曼联球迷咧千祈伤心，应该化悲愤为力量，继续支持曼，因为暂时曼联喺欧冠杯嘅分组赛咧陷于水深火热啊。不如咁啊，我哋即刻去睇翻上一轮比赛嘅金球。拜仁慕尼黑对维也纳送出嘅比赛啊！迪斯特嘅入球揭开球队，and off with Shanghai Shenhua in the blues playing against Wuhan in the orange. We're at the 35,000 seat Hongkou Stadium for this match. The championship already decided with Dalian, the clear winners.No, not a particularly smart clearance. That's really opened things up for Wuhan, who can't quite capitalize. Shanghai Shenhua, far and away the form team of the four sides playing out of Shanghai. Here's a chance. Well, they wisely pass it around. Sal Martinez had an angle to aim for, but not much. There he is, the Honduran international.This from an awful long way out. Challenging stop for Wuhan keeper Zhang Tao. And the free kick there taken by Zhao Zhanbo. This is Zhao again. With the set piece play parried away there by Zhang. Action now from the second half. Wuhan ball, they've...got just the one player in. Oh, he's fooled him.
The goal from Tan Si on 53 minutes. And look at that, he played himself onside beautifully. Keeper out too far. And in the end, lovely setup as well from DU. So the visitors in the orange strip leading 1-0. Martinez looking for it, and it's a miscommunication with a teammate. And that's really not good to see. A simple mistake, and they shouldn't be yelling at each other. Martinez gets a touch there. That's a great ball. A chance here now for Shanghai. Now Zhang Qing on 55 minutes gets the equaliser. And that really was a spectacular pass to set him up. There was the cross again. And it really left Wuhan completely exposed. Little toe poke there past the keeper. The final whistle, 1-1 here in Shanghai. Next up, we're in Tianjin, where the home side Tianjin Tata in the white strip take on Sichuan in the yellow. Match being played at the 40,000 seat Taylor Stadium, and Tianjin with a real opportunity which they make the most of. That was a superb strike from Wu Wei Yan on 27 minutes. The connection was absolutely delightful to watch. A left footer from that angle, that really was something. So the 24-year-old sets the crowd alight and puts Tianjin in the lead. Action now from the second half. Tianjin looking to pick up where they left off. Nicely executed. Yu Genwei makes it 2 on 56 minutes. The Tianjin skipper just merely had to put a foot out. Tianjin continuing to pressure. The keeper just manages to keep the score at 2-0. That, for a second, did look like it had crossed the line. But it was on the safe side, if you like. This is Bennett Nguni. The South African plays it back. Good build-up by Nguni, and here's the South African again on in a stadium that is becoming increasingly difficult to see, to keep an eye on what's going on. Tianjin, they've got enough players in there, and that was Wang Lei. Wang Lei scores on 88 minutes. He's been probing the Sichuan defences for the entire match, and finally at the death, gets one of his own and seals the fate of Sichuan, picking up the 3 full points for Tianjin. The whistle goes for full-time, 3-0 over Sichuan. Next up, we're at the 45,000-seat Shandong Luneng Stadium, where the home side in the orange strip takes on Liaoning. A comedy of errors there, very nearly gets the first goal of the match. That one is the first, and Zheng Ji gets things going on 26 minutes. They only beat them all, beat the wall and the keeper. Now from the second. Oh, that's an absolute cracker. Yuhan Chao scores on 51 minutes. And they strike back.
Shandong Luneng through Zheng Ji. Score to make it 2-1. Shandong appear to have 22 players on the pitch. They are just all over the place. And Liao Ning not really seeming to know what to do to get back into this match and take some control. That was nasty. Just completely clumsy as well. And that may get him into serious trouble with the referee. In fact, he's off. So Yang Zhu is showing the red card. Little bit of play acting there, being taken off on the stretcher. So they're down to 10. And here's another. It was Zheng Ji again. No, Han Peng that time on 86 minutes. Very easy put away. Time just about up. And there's another. Xu Chang that time. And the final score here is 4-1 to Shandong. And finally, we round things out with the recently crowned champions, Dalian, playing here on home turf in the blue strip against Beijing in the green. Oh, that started to dip down wickedly, but not quite enough. That certainly showed more potential. And Zoran Jankovic not quite getting what he wanted. Easy take there for Chen Dong. And now into the second half. So no goals as yet. Jankovic, not with quite enough power on that. The Bulgarian veteran putting in a softie. Here's Jankovic again. So this the last match of the season, and Dalian put one away through Zhu Jie on 64 minutes. Classy finish, in fact. But Dalian have the champagne on ice. But they still are obviously keen to go out in style. Now, the referee didn't like that. There's been a card shown already, a flash of yellow. And you can understand the feel. Well, Wang Sheng gets a red. This is nearly getting out of control. That was a rough challenge. So Dalian down to 10 men, not a great way to finish the season, despite the fact that they've already picked up the title. Oh, what a classy strike out of nowhere. And Chu Wei scores on 84 minutes. So one all here in Dalian. This is Jankovic, who's making great inroads and finally setting up Yan Song on 86 minutes. So perhaps Dalian will finish with a victory after all. Good little cross in by the Bulgarian veteran. Got past two markers, and lovely back heel from Yan Song. So the fireworks going off already. This match just about up. Perhaps some premature celebrations, but they do hold on for the win. 2-1. And Dalian are the new champions of the CSL. And that's how things finished in the CSL, with Dalian on top, 12 points clear, in fact, ahead of Shanghai Shenhua, followed by Shandong, Tianjin, Wuhan, Beijing and Qingdao in 7th with 34. In 8th, it was Inter, followed by Sichuan, Liaoning, Shanghai, Shenzhen, Shenyang and Chongqing.
好球！哎呀，头球攻门啊！谁呀、啊？稍稍的高出了门楣。对，张军啊，张军。哎，哎，这个球呢？张军头球是差的，这脚下就行。这就往下磕吧，你看看。谢峰主罚角球，你看，你看，你看，一蹭，你看这个点非常好。本来说你往下磕，他顶在脑门上面。嗯。顶在了球的，你顶在脑门的部位。这个球头球摆渡的非常好，很好的一个机会。但是这个张军呢，这是很好的，这个球确实没顶好。下半时一开赛，平安队就加强了进攻。刚才的这次角球呢，变了。你看这个，现在李伟打中卫，李伟跟哈迪打中卫。嗯。加强进攻，打出带人四射。李，哎呀，哈哈，李这个光记得是运球快速的下底，但是呢，就没有看一下底线和他之间的距离还有多少。平安队啊，其实是应该是还是打是吧？打901。他901保留李毅一个人在前面，就是一开始就在这进。哎呀，我们看一下这个球，罗曼开始应该密集防守，就是他的今天就不像上一场比较散，你看对后面数两个球的盯人盯不紧，嗯，是吧？比较松散一点，可能是不是说的因为这个老他想改打。你还是就是一个是耐心，一个是901，第三就有机会反击，后发制人。嗯，你像这个，我看那个温光辉也不应该先上，901呢是用严林，上半场啊，嗯，上半场严林也打前卫防守，温光辉传中，最后才用他。还有，哎呀，转身打，但是这个球呢？被这个卡住了身位之后发不出力来，桑德罗。平安队下半时一开赛呢，有两个很好的机会，但是都没有把握好。加强进攻了，现在破釜沉舟了。但不要急，后卫要看住自己人。这是明显是一次战术性的犯规，因为在这个时候自己的队员不能够及时回防到位，被对手打反击是个很危险的。哎呦，谁啊？范玉红，范玉红打前卫了。嗯，宁愿用一张黄牌的代价来这个消除自己球门被威胁的危险。拉他，17号徐阳。那他跟李伟啊，李伟位置掉了，对调了，打中卫去了，对，打四射，李伟跟哈吉打中卫，左后卫和李伟峰，两峰打两个后卫，哎呀，谁啊？在自己的后场就传球失误。哎呀，带还往哪带？早传不完了吗？光辉吧，早传了吗？给别人也行，给当中的也行。哎，好球，给了。现在就是，好球，洗脚。这不行。打在了腿上。哎呀，团队反击。反击很快的，团队反击，哎呀，好的，哈吉这个球判断的这个球的线路准确的很，这般的意识很难懂。好球，宾利是投上去了，李伟峰也上来了，好球！哎呀，被国安队提前一步先解围。3号谢朝阳，场上队长。
打客场这个，因为主队啊，他都是容易急，他都要求胜心急，求进心急，所以我们在这个指导头球攻门，哎呀，这个球被李红军在门里边给顶出来了，张军顶的，是不是张军顶的？刚才不是。李伟峰头球攻门啊，再来一次，兄弟头上很大，后面要注意一点。哎，我也还注意了，这麻烦了。罗曼拿球，麻烦，麻烦了。罗曼速度很快，自己单枪匹马，哎呀，打空门，3-0。陶伟锦上添花。补射空门，现在场上比分是3-0。刚才反击的时候是国安队3-2。11号罗曼个人控球能力非常的强，摆脱平安队两个后卫的防守呢，打门。这个时候肖建佳扑出来了，可是我们看，哈吉跟不上了。哈吉和李威的速度都追不上罗曼。尽管肖建佳做出了第一反应，但是门前是空无一人的情况下，陶伟轻松推空门得分。那这个呢就怕了，你改成四个后卫，都散了，就这门户有点开放，啊，李伟峰又是助攻，现在呢两个速度都慢了，李伟跟哈迪速度都慢了，刚才呢李伟又丢了一个球。国安队这三个入球呢都。进的好像很容易，特色很容易，对，非常容易，就好像就是轻轻松松就进了。这个，平安啊，今天一开始看黄叔啊，思想特别一致，行动特别一致，哎，那么你被动我不怕，哇，那一个一个的盯着，能让你起不了腿，不好射，不让对方好射。这场球一上来呢，就有点散后卫。那盯人盯不紧，很聪明，他一到对方一平，对，没办法，乔老爷无奈。这样，沈祥富就暂时先别回来，可以了。国安俱乐部副董事长李世林呢，也是向中国足协提出要邀请沈祥富回队执教，但是因为沈祥富又兼任了国家队教练。和国青队的主教练，因此呢，王俊生婉言谢绝了这个国安队的要求啊。那现在可以，现在看起来呢，这个魏克星基本上还是胜任的，胜任。可能他缺乏的就是经验，但是他有几很多老教练嘛，郭瑞荣一直在哪国啊，领队啊。魏克星当年踢球的时候体现出一个特点，就是这名队员。因为你现在已经有两个球了，应该从进攻方面多投入。场面看呢，好像五牛的跑动也不是说特别好。上半场五牛队员大举压上，然后来回跑，可能这个体力消耗比太阳神队队员要大一点，因为太阳神大多数队员基本上都是在自己的后场。对，可能五牛这帮队员呢，对广东的天气也不太什么，不太适应。对，刚刚下雨，完了再蒸出来了，好像。哎呀，很可惜，右边没有人。20号曾庆高起球，这打好就有了。
现在感觉上太原生的队员呢哈，信心特别足，拿球啊，传球啊。中间队员没到位，第一次已经可以有机会传了，但是传不出去。陈一鸣也坐不住了。现在积分榜上这个成都五牛队呢，位置也不是太理想，是排在第九位。成都五牛队队员之间的配合，但是应该呢，在前面不要太随便的丢球。像这样的球的话就早一点塞进去，早一点对，传给同伴就好了。现在五牛根本上就没有什么压力给那个太阳神了，所以呢，太阳神打起来的比较很轻松了，轻松了，很明显。你看下半场比赛开始之后，这个五牛队对太阳神队球门还没有形成过威胁，对，啊，整个太阳神队反而占据场上的主动了，对。还是走中路，那整个套路都是这样，中路或者是右面，左边基本上是没用的。太阳神队可能准备换人了，我们刚才看到16号梁建峰做好了上场的准备，还是6号姚俊，因为在侧面看到了一个六字，到底是16号还是6号？等一会儿可能要换一些年轻的下去跑一跑。外援的速度很快，11号塔塔纳伊。好机会，传中。哎呀，没有人到位，没人跟进，他这个也很难的，往往因为他给那个前锋的球的时候呢，有一定的距离，你让那个中场的人呢包进去的话，也有一定的难度。16号梁建峰替下了12号麦广良。16号梁建峰今年23岁。教练可能希望他下去多奔跑一下了。曾庆高主罚这个角球，守门员刘坤。现在感觉现在角球进球的机会了不是 很少啊。头球攻门好漂亮，再补啊，又是两个卫员17号和11号两个人之间的配合。17号马麦罗补射，然后站在门前的11号卡塔纳伊把球挡进了对方的球门。刚刚说完角球进球不多，马上就进了，对。这也是17号马麦罗
第一下头球在没人盯防的情况底下头球顶的，从慢镜我们再看一下曾庆高这个角球开出来在前点，这个贴身防守队员啊位置卡得不好，在补射门前十一号哈塔纳伊没人防守，他很清楚，完了把球传出来，对，给第二个队员踢，这样场上的比分呢已经变成了3-0，对于成都五牛队来讲，下半场比赛已经打了20分钟的时间了，0-3落后，这场比赛确实是队员啊已经信心不足了，对。潘安生能保持现在的情况的话，我估计这场比赛的话能拿下来。今天太阳神队如果能够取得本场比赛的胜利的话，两个外援啊是功不可没，今天啊状态特别好，从拿球啊过人呢、他们都特别有信心。过起来这个球太离了、这个启动速度慢啊，所以没有能够摆脱对方的防守，以后拉出一个好位置传中。嗯，裁判把这两个队员叫过来口头警告一下，要拿黄牌的话就不值得了。成都五牛队冯峰来主罚，这个还是打后点头球，哎呀顶高了，没有能够压下来，他这个球出的还是太外了，再往里一点就好了。这个位置来罚这个任意球呢，在这个甲 A 比赛当中，像彭伟军啊，今年几次这个在空中旋过来以后，刚好到球门后门柱这个位置，对对对，啊，守门员出也不是，不出也不是，这个是很难的守门。对，然后跟进包抄队员呢，距离也比较近，也很容易掌握这个头球。又下一城，这是8号谭伟明，再下一城。他主流这个队的，他后防基本上已经凶了。所以呢，你潘安生的话，一把握的机会反击啊，就有。现在队员五牛的队员啊，这个心理上可能此时此刻就盼着比赛快点结束了啊。对呀、对呀，已经4个球了，你现在在。踢的话，我估计他心里面总是觉得很难的。停得很好，对。这五牛队整个后防线本来就相对弱了很多。现在太阳神队4-0领先了。
两支球队呢，在99年曾经相遇过一次。当时第一场太阳神队主场的时候呢，是以4-3战胜了五牛队。那么到了五牛队的客场以后呢，双方是2-2打平。从刚才那个进球也是呢，这广太阳神这个打法呢，就今天这个打法挺好的。嗯。抓着他对方的后防的弱点，完了反击。所以今天这个观众席上，很多观众打出一个标语，希望周岁安能够东山再起。再起。这一场比赛，太阳神队的取胜不单单是给这个球队增加了3分，同时呢，让这个队员呀、这个信心打出来。对，对他们下一轮的比赛里面呢，信心呢更好了。对。下一轮广州太阳神队是在客场迎战上海浦东队。上海浦东啊，那么那一场比赛呢，应该来讲是一场硬仗啊。对，因为现在浦东的话，他整个队形啊、打法啊，现在还有他现在的成绩也不错的。对比，成都五牛队在积分榜上要排前2位，排在第7位。你看今天这个成都五牛队在太阳神大禁区附近已经得了多少次定位球了？好几次了啊，但是没有一次有太大的威胁。对，所以这个看这一脚球，现在假币都是就说任意球的机会，就说拿分的不多。假 A 有，对这个很多弱队来讲，尤其是锋线上的攻击实力啊并不是特别强的球队呢，在这个定位球的处罚上呢更应该讲究。对啊，外国教练呢，他对这方面呢特别重视。平常在训练里面他都特别的找一个比较好的队员呢，专门是发那个任意球的。这脚推的力量稍稍大了一点。这么好的机会打不上力量，五牛看下去的前锋的能力是不是说特别好？从球了以后做成很大的威胁也不是很多。太阳神今天的后防挺成功的。对，高视线非常开阔，so that's the message we have sent, and hopefully that will that will be persuasive. 科恩又话，近期两岸紧张嘅气氛有降温迹象，但佢认为大陆近期亦有可能武力威吓台湾。佢呼吁台湾嘅领导人。有关电影的话题，另外和日本队在佛山体育场交锋。巴西队在禁区里面一脚射门，日本队守门员把球拖出了横梁，巴西队获得角球，角球开出来以后，在日本队门前是一场混战。巴西队的6号莫塔在乱军当中抢点捅射，结果裁判员鸣笛判这个球已经过了球门线，这样巴西队创造了本届世界女足锦标赛入球最快的记录。这个球在混乱当中捅入，
巴西队以1-0胜了日本队。 B 组瑞典队和美国队的比赛，美国队在中场附近断到球以后，由二号把球快速带到禁区的里边，突然一个变线到底线把球传回来，然后由12号詹宁斯几次晃动以后突然起脚射门，球地滚球入网，守门员的视线受阻。12号詹宁斯又从左侧把球吊向球门，球弹住以后弹出来，由2号海因里希斯补射一脚，球进了。这是美国队的9号汉姆，汉姆过人以后突然起脚射门，守门员虽然飞身扑救，但是为时已晚。第24分钟的时候，瑞典队队员强行突破到禁区里边被绊倒，获得一个罚点球的机会。主罚点球的是阿内蒂汉森，可惜一脚射偏了，失去了一次进球的机会。仅隔2分钟，瑞典队又获得一次进攻的机会，由9号在左路把球吊到禁区的里边，守门员扑救脱手，然后瑞典队的10号维德库尔跟进抢射入网，把比分追成了1-3。又过了7分钟，瑞典队的16号约翰松距离球门有35米远的地方突然一脚远射，球直飞远角，结果美国队是3-2胜了瑞典队。11月19号，中国队在第二轮遇到欧洲第3名丹麦队，丹麦队死死地盯住了中国队两个边路的进攻，迫使中国队改打45度长传吊冲中路的单吊打法，而丹麦队则在第24分钟的时候把握住机会，由8号利斯贝特在禁区外边一脚射门，球直飞远角，孙庆梅把球捅给了孙文，孙文往前一趟突然起脚射门，球直飞远角。在上半时结束前4分钟，孙文把比分扳成了1-1。现在丹麦队得球，丹麦队把球送到禁区的里边，5号周洋停球失误，结果被丹麦队快速跟上以后轻轻地把球捅进了球门。中国队又换上了15号右边锋韦海英，中国队加强了前场的阻截，15号韦海英得球，一边趟身体往右一晃突然起脚，球进了。又是在中场前4分钟，刚刚换上场不久的15号韦海英接到队友的传球以后，右路带球击进，在禁区里边发力猛射，把比分又扳成了2-2。结果这场比赛，中国队和丹麦队以2-2握手言和。11月24号，从双方队员脸上的表情可以看出这场比赛的分量。比赛开始了，瑞典队得球，把球交给左路，中国队上来阻截，裁判员鸣笛，中国队犯规，瑞典队罚任意球。瑞典队把球戳到右侧以后头球射门，守门员钟红莲挡了一下，可惜球过了球门线。开场仅仅3分钟，瑞典队凭一个任意球头球破门，以1-0领先。吴伟英追上往回一拨，然后起脚传中，中队往回一推起脚射门，球打在立柱上弹出来了，左侧接应上趟到禁区里边横传，刘爱玲没有直接射门，想把球停住，可惜球过了，又是无功而返。瑞典队在防守的基础上打快速反击，中国队匆忙当中在禁区里边防守犯规，被判罚点球，钟红莲身手不凡，又一次扑出了点球。这时候笛声一响，比赛结束了，中国队以0-1输给了瑞典队，没有能够进入4强。第一届世界女子足球锦标赛3-4名的决赛于11月29号19:45在广东省人民体育场进行，争夺第3名的两支队伍是瑞典队和德国队。这场比赛被人们誉为是绿茵场上没有男人的比赛，3名裁判和场边的助理裁判都是女性。比赛开始以后，瑞典队发动了猛攻，瑞典队左边传中，
德国队后卫一脚解围，瑞典队再把球送到禁区里边停球以后一脚射门，球擦脚而入。瑞典队再传中头球射门，又是右下角球进了。瑞典队沿着右路往前面推进，趟到禁区里边，然后再一扣传到门前，让过来以后跟进铲射。现在是下半时的比赛，瑞典队把球攻到禁区里边以后，由15号尼尔松一脚射门破网，瑞典队以4-0打胜德国队，获得了第一届世界女子足球锦标赛第三名。举世瞩目的冠军争夺战于11月30号晚上19:45在广州天河体育场进行，美国队和挪威队迈着充满信心的步伐进入了这块将载入史册的绿色草坪。球王贝利也要为这历史篇章提笔，他分别和美国队、挪威队及裁判合影留念。比赛开始了，首先由挪威队开球，挪威队因为采取了紧逼防守，他减慢了美国队推进的速度。现在由3号希金斯主罚，头球一蹭，结果球进了。看看慢镜头，希金斯把球斜吊到禁区里边以后，阿克斯塔尔强点头球射门。挪威队的球迷是别出心裁，挪威队把球吊到禁区里边，头球一蹭，撞了一下门柱，球进了。这是挪威队的10号海达伦头球射门成功，把比分扳成了1-0。挪威队准备把球交给自己的守门员，但是阿克斯塔尔快步跟上以后射了个空门。临中场前，美国队的10号阿克斯塔尔利用自己的快速突破得到一个机会，又射进一个球，美国队2-1领先。美国队令人信服地获得了比赛的胜利。获得第一届世界女子足球锦标赛亚军的是挪威队。国际足联女子足球委员会主席海尔加德给冠军队美国队颁奖，国际足联主席阿维兰热把金光闪闪的女足世界杯给队长2号阿普尔。我们祝愿金色的凤凰跨越巅峰，飞得更高更远。爱鸟和养鸟并不是一回事。目前鸟市上的鸟基本上是从野外捕捉的野生鸟类。据有关部门统计，鸟市上出现一只鸟，那么在捕捉及运输的过程中，